很荣幸成为 Tether 中国骄傲慈善项目的推广大使，拍卖收益将全部捐赠给中国西部人才开发基金会，用于关爱乡村留守儿童和教师，守护中国的未来。简纯祝你新年快乐。每次接过脚本，把角色的故事藏于眼底，十年期遇赋予了我多重身份，穿上西服，戴上怀表，相逢一座公寓，相遇一盏明灯，穿越时空，找到属于角色的分寸感，做守护自己的式神，站上舞台迎接聚光，自在歌唱，感谢你的眼光让我发光。人生的剧本不止于此，每一个角色是我，又不只是我。一步步前进，一次次跨越，是我攀向巅峰的独有方式。人生是场飞翔，奔赴下一场深海。剧组 GQ 帮帮帮，邓伦刘文教你如何做 small talk。 我的新年愿望，希望能看到一个自己非常喜欢的剧本吧。